就真正困难啊，因为水伫难去啦，结果就水肿。啊，剩一个咧就罢工啊，就无法度做啦，根本做袂了。哦，啊，水就来到尾就水肿。哦，啊，这个是啥？所以你看，我觉得网络上讲，30岁的情诗，那是讲80岁的眼睛。如果咱离婚者，咱咧讲哦，结婚了，你看这才真啊，3000外，3000外，这段年龄应该也慢慢变少，但是少还是安全的，甚至你还是可以捐角膜的，如果你愿意捐的，还是可以捐。但是你来个带银带太久，这个会加速老化，会变较少，知无？咱比如讲我50岁，我还阁会使2000外，你可能剩1000外尔，哦，啊，意思我若了解，你若讲剩500以下，你后摆人讲年岁济，佮开白内障手术就做危险嘛。哦，再来摕图你看，哦，到下一张，哦，这就好，我给好，书搁转来。哦，这个囡仔国中生啦，哦，伊就是吼，因爸爸妈妈无要配眼镜吼，因妈妈戴隐形镜，因妈妈隐形镜哦，因比如说哦日抛的，啊就甲踮咧垃圾桶啊，因囡仔就甲偷甲捡起来，啊甲细细的甲摕咧，明仔载就甲挂去学校。即摆吼，中昼因迄隐形镜破伫内底开始点，啊伊算讲因的爸爸是迄个眼科的迄个仪器的业务啦。知影我，吼，伊捌我，伊就话信用我。伊12点外钟，我休困，伊敲电话出我，陈秘书拜托，我查某囝吼，以前你讲破伫内底，可能帮看者好无？我好啦，你甲带来啦，报道嘛讲是咧啦，我休困啦，好啦，你甲带来，我甲带来，我就是安尼，以前你破伫内底你看，甲你写啊，从内底变来，到下一张，这咱眼科吼的难题啊。毋是所有病都我来治疗，直接病我来剁开治疗。这个你可能捌听着眼部斑圆性裂片泡状，好，来下一张。伊这就是纤维化啦，这个安怎啦吼？这就是啥？这有这个穹隆缩短，就萎缩啦。这都是美国的这个虹彩学会虹彩研学会下来颁落下来的。好，下一张。我严重，就是包我做较严重，扛过，甲扛过就清命啊。我定比如讲，一条山甲一条山中央有一个坑坎，对无？坑坎因为迄有土石流，土石流伫坑坎就是垫高，然后迄较低迄个坑坎，迄个山头呢，就叫土石流扛过，扛过了就是咱讲外手叫你要固定就是安尼。这就开刀嘛失败，你讲角膜移植，但讲会失败，较济啦。这就是咱眼科的难题。所以，本嘛，我上摆是甲我囡仔讲遮个囡仔16岁啊，国中生、小学生啊，有诶目睭无啥注意。我讲你后摆较认真诶认真读册，后摆你做眼科教授，来发明种药啊，来治近视，来治这个病也好，你就救足济人诶，毋通像我无路用，开一个小诊所，逐工顾伫遮，讲共款诶话，安尼无出发，知我讲好，安尼。下一个，你看，这人呢，正类伊有开刀过，这无开刀啥？伊无开刀这类细胞内皮细胞有2471啦，正类开刀是无？这我毋知啦。伊开刀了，伊做这检查，你看，因为伊发现迄阵剩800伊还阁无代志。你若剩500，阁开刀话就危险啦。我知影是安尼。下一张。这是先天的病，这种先天病叫傅克斯角膜滋养症。你看先天就是这个所在，要退缩，就浑浊，这款呢浑浊，伊这种大部分拢中年女性。女性中年以后较会发生，所以有个患者伊就讲我下早是医生，我下早是行护肤，无目屎膏就护肤。即摆一时头头较清，可能就一开始30分了较清，过来1点钟，过来变2点钟，过来变3点钟，过来较严重到尾来规工拢护肤，规工拢精进。就免我就做角膜移植，无就是吹风机吹来吹较大的水分蒸发的，伊水拢走在这个污内底。
所以这是基因的问题，这目前当然嘛，搁较进步在做角膜内皮细胞的移植啦，但是这段是拢真不得已的啦，所以这即款问题也是真困扰。下一张，你看，这是另外一个患者，伊就是这一个患者就是这个问题，去开白内障手术，好了之了，伊就是这乌皮外皮，就是安尼类似像这样子，就伫台北是动感免疫学中心的，去做这个角膜内皮细胞移植，就是移植这内皮而已，较袂排斥，但是依然是角膜是水肿浑浊，你看这乌皮安落，敢看会清？看袂清，下一张。这一个患者伊就是目睭结石这有血，伊就是像这患者就讲目睭有的患者就讲目睭大概洗敷了就红硬，家己去买药讲买药较省啦没有已经太挂贵切给不个升级，这个愈点愈红，伊这个下骹都红，面顶无红，有可能对药的成分也是防腐剂过敏，愈点愈红的，这个药物毒性结膜炎，有个药物毒性的，所以目睭红其实分做一种病啦学文讲起嘛是小可啦好，下一张，这个目睭就看什么叫眼睑炎我拄啊为着要来听要来讲这个题目就有影定期看电视这李艳秋的节目连带新闻，顶礼拜吧，伊就讲就是讲这个近视雷射手术呢，什么不能做？眼睑炎，什么叫做眼睑炎？讲了一个名词，等下再讲这个题目，所以有螨虫跟它治疗，好，来下一张，眼睑就是这样血，血，这血就有分两种，叫 dermoid follicular，像这个油珠，你看油珠这叫 dermoid brevis，伊记着讲啦，这个人你看70公岁啊，食粉甲食一包超过40年，计讲解粉解袂起来，食粉的人就是味觉层比较迟钝，爱食较重点，要食真芳、真甜，真香，较重点，解袂起来，这我应该捌倒厂嘛，不然等下就叫倒厂，就开始倒厂，这个眼睑炎，下一张，这网络上这这螨虫伊会去咧毛根孔内底，真内切，会种咧内底去，真内底，内底，这个 dermoid follicular 是长形的，伊会闭咧毛囊，这 dermoid follicular 伫咧皮脂腺内底，好，下一张。这我老师找我资料啦，就是讲咱咧螨虫有100几种啦伫咱人的目前的了解就是讲叫做毛囊乳型螨跟皮脂腺乳型螨这两项啦，其他的有人甲我问讲，医生狗啦、猫的螨虫会走去咱人来照资料看是讲袂啦，有人讲无讲真确定啦，若讲有的讲到。这个请问师傅啦，就是讲，我知影会听过较输钢筋的时捌讲过，讲说其实佛祖是无鼓励，来请问咧，佛祖有鼓励咱饲养宠物无？没有，对啦，好对啦，佛祖无鼓励咱养宠物，宠物有那感染，这种的当然有时无养宠物，等下才有来发表啦，大家你个学分拢比较较自清嘛。下一张。下一张，伊这是1842年的时候，Simon 这样的一个描述伊就是讲这嘛、眉毛、脸部啦、皮肤的拢有，伊都写，显微镜放大40倍再看下下一张，这个教授呢，叫跟水肿叫呆以下的比较。